你好，他是 Dave 喜欢橄榄球和打篮球。呃，他 or Dave 看出来胖和圆，可是 Dave 非常好。Dave's 爱好是玩游戏和圆圆。呃，Dave 工 Dave 的工作是演员。呃，Dave 性格是非常好，因为 Dave's 家人非常好，非常非常好。呃，Dave 住在Nebraska。呃，Dave 喜欢你。Dave 只有呃饭店才晚饭。呃，Dave 从小就非常喜欢演员，因为他觉得呃表演是非常很好和晚饭。嗯，Dave 不但是演员，而且他非常喜欢你的工作。呃，Dave 非常喜欢你，因为他觉得你是非常好。